精彩的马戏表演，甲小朋友看甲笑嗨嗨。福卡萨马戏团成立第15天，这回邀请云门舞集跟绘本作家吉米合作推出台湾第一次马戏定目剧。这一次带给小朋友的欢乐，同时带给大家整个的体感，是一整天的活动，比较不是像以往我们在剧场里面看表演，哇，就是演出前半个小时排队入场。这一次是在演出前，大家可以来玩好几个小时，接着走进去看完演出，快快乐乐走出来。今年特别推出打造七层楼高的马戏布棚，提供震撼的观赏体验。外口也搁安排街头艺人以及马戏团成员的户外表演。活动时间对3月28开始到4月27，长达1个月时间。市长柯伟泰特别指着红片仔出席记者会来宣传。对于许许多多的好朋友，这可能是他们一生可能第一次看马戏，那绝对值得一看再看。欢迎大家3月28日到4月份26日，整整1个月的时间，都能够来台南水交社来看看。那另外我们也有一个市民优惠的价格啊，我们在4月连假的时候有提出，市长也非常的贴心啊，那我们让市民有比较优惠的价格，可以来买到我们入园的一个票价哈，入园的一个门票。4月份儿童节连假期间，经他价推出限定票价以及市民专属优惠。市府希望市民踊跃支持这场独一无二的马戏艺术盛会。台南新闻所采访报道。